朋友们好，很高兴又见面，谢谢观看收听。在这一档视频中，我们讨论一下水库，水库能不能抗洪灾？现在地球上水库很多，修水库的一个原因呢，就是抗洪水、防洪灾。但是在大暴雨或强降雨的时候，水库好像没有什么太大的作用，时常是相反的作用。水库要紧急泄洪，要防止水库溃坝，结果往往是加重了洪涝灾害。水库怎么抗洪？简单形象点说，就是水库就像是一个大水盆，它的容量固定。当洪水小于水库容量时，水库可以抗洪；当洪水大于水库容量时呢，水库就要自保泄洪。此时，水库的水就成为洪水的一部分。现在水库是太多了，但是几乎每年仍然有大的洪水发生，大的洪灾，好像水库不能够抗洪。但是如果你要问水库专家，他们会告诉你，水库确确实实能抗洪。那么水库是怎么抗洪？现代设计的水库抗洪不是把洪水扣留在水库中，而是要消峰。洪水最大的危险呢是它的洪峰，水库呢也不可能收容全部的洪水，因此只要水库能够收容洪水中的洪峰，然后再按可控制的水量把洪峰中的水排出，这就是所谓的消峰，消掉洪峰，消峰。一般的说，如果洪水超过水库的容量范围，水库呢就会通过泄洪道向泄洪区泄洪，以避免大范围的灾害。但是如果水库放水或者泄洪太晚，有溃坝的危险，所以水库就会开闸放水。还有一个原因呢，就是泄洪区不明确，或者是泄洪区被开发占用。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呢，洪水都会侵入居民城市，而造成灾难。为什么会有这些矛盾？而处理不好，为什么又会造成这些洪水灾害？先说水库的好处，好处多多。水库呢可以灌溉、养鱼、发电、旅游，能产生很好的经济效益。但是有一点，所有的这些经济效益都要依赖于，其实都要求水库必须有水，这样呢就会和洪水产生矛盾。所有的水库都要在雨季蓄水，这样来保证水库有足够的水，才能用来灌溉、养鱼、发电、旅游等等，才能有经济利益。如果水库的目的呢是为了防洪，同时还要盈利，这样呢就会有矛盾，而且这个矛盾还很大。大自然总体来说，下雨和不下雨都很有规律。在华夏的中原和长江、黄河平原，一般来说是上半年雨多，下半年呢雨少。春夏是雨季，秋天呢就是旱季。农作物也是按照这个规律生长，春天播种，夏天成长，秋天呢收获。遇上风调雨顺，那就是个丰收年。遇上风调雨顺，水库呢还能带来好多经济效益、经济收入。可是大自然每隔几年就会突然下很多很多雨，也可能会出现洪水和洪涝。现在地球上水库太多了，如果管理不当，洪水灾害的最大危险是在水库。而其实这可不是开玩笑，水库的最危险的敌人也是洪水。以发电为例，水库一般要蓄大量的水，这样呢才能保证水库内有很高的水位。水位越高，水位的落差就越大，那么它中的势能的能量就越多，这样才能带动发电机组转动发电，经济效益才最好。
由于发电水库它在平时的水位已经很高，所以当洪水到来之前呢，它要及时的放水泄洪，以防止泄坝溃坝。如果水库泄洪不及时，就会加重洪涝灾害。所以，一个现象是，雨水越大，水库的放水就越多，时常是加大了河水的流量。通常水库怎么防洪呢？就是要在雨季到来之前，要放库水、腾库容，为防洪做准备。可是，如果每年为了防洪而腾库容，水库就没有水，这样水库就不能养鱼、发电和旅游等等。而一年中雨季一过就是旱季，所以这水库一年的经济效益就没有了。因此水库是防洪还是用来开发商业利益，这就会产生利益矛盾，也就会影响每年雨季的防洪准备。水库放不放水，放多少水，什么时候放水，什么时候泄洪，这些都会影响，而且都会受到经济活动的影响。在所有这些决定中，我们知道，当洪水来的时候再泄洪，就已经太晚了。怎样解决水库和经济利益的矛盾？简单的办法就是防洪水库就是用来防洪，而商业水库就是为了盈利，在管理和决策中互不干扰。总结一下，水库到底能不能防洪？答案是水库本身只能有限的防洪抗洪。具体的说，水库只能够消峰。消峰的前提就是每年的雨季之前要腾出水库，要腾出库容。形象一点说，就是水库就是个大水盆，它的容量是固定的，水库不可能把所有的洪水都扣在水库中，只要水库能够收容洪水的洪峰，然后再按控制的水量排出，这样就可以消掉洪峰，减弱洪水灾害。当洪水水量大大超过水库的容量的时候水库就要自保泄洪，此时水库就失去了它抗洪的作用，而水库的本身也成为一个安全隐患。如果说水库是预防抗击洪灾的第一道防线，那第二道防线就是它的泄洪道、泄洪区。水库都应该有特定的泄洪道、泄洪区。而这些泄洪道、泄洪区自然是应该避免居民区，而且也不能够在这些区中搞商业开发和城镇建设。防洪水库再加上泄洪道、泄洪区，才能够有效的抗洪。虽然大洪水几年才来一次，洪水造成的生命损失却是永久的。谢谢观看收听，如有问题，欢迎在留言区讨论。如喜欢，请点击右下角的订阅，以使我们能够继续制作相关题目的视频。谢谢。